登南康白鹤岭，素有小武功山的白鹤岭不愧是田园风光美。导航白鹤岭直接抵达登山口。光光，你怎么带一瓶尿上山？全程都是台阶，几乎是没难度。一首歌的时间到第一观景台，光光这可是真的在汗如雨下，继续向上爬升。一首歌的时间，来到第二个休息亭与观景台，我又被小姐姐拉着要给她拍照，结果光光撒娇，她也要拍几张。最后一段是向山顶冲刺的路，终于在山顶与驴友们会合了，必须强迫大家跳一段兔子舞。光光的鲤鱼打挺，还有2把刷子。接着又到了给大伙拍照时间，嚯，这小姐姐还挺上镜的。当时的我就是这样给驴友拍照的。观众老爷，咱们即将起飞了。白鹤岭海拔1042米，是南康第一高峰，位于南康区龙目乡邹家地。这是一座粗犷野性、充满原始风情的奇山秀峰，登顶翘首远望，勾勒出一幅美丽的田园风光画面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期待与热爱生活的你一同户外。最后依然是那句话，爱你哦。